我就问问，今天谁还敢说这个登哥不行了啊？Hello，大家好，我是伪命题。然后呢，快船是刚刚结束了跟步行者的比赛，取得了8连胜啊。然后今天呢，我觉得也是众志成城，大家发挥都特别好，尤其是詹姆斯哈登啊，在最后6分钟得了21分，让大家看到了这个梦回火箭灯。可能很多以前看哈登比赛少的球员，少的这个朋友啊，那就今天算是大饱眼福了。这就是巅峰哈登的表现啊，连续的这个单挑，连续的这个后撤步三分命中，最后还打成3+1，这个表现实在是非常夸张啊。其实从这本赛季哈登在快船的小样本的进攻下，就能够看出来，这个哈登的单打其实是并没有退步很多的，他只不过是单打变少了啊。然后呢，但是我之前的判断是说，大概80%哈登的这个战斗能力没有比上赛季弱。然后呢，只不过是说他可能现在对自己的角色定位是换成了另一种定位，然后他的这个单挑效率还是依然非常高啊。那今天也是展示了一把啊，哈登确实是还是一个可以得分的一个全明星级别的运动员。所以说这个快船队的三巨头呢，也是名副其实的三巨头啊，并不是说老的老残的残。其实我在这场比赛之前，我是有点蛮担心的啊，因为我之前不知道特纳不打，然后呢，但是我觉得步行者这支球队，快船可能不是特别的好对付啊，因为步行者他就是用传切体系和这个快速进攻去不断的找你这个阵容的薄弱点，然后之前在这个凯尔特人找的是这个霍福德和科内特，然后到雄鹿是找大洛。然后呢，在集中锦标赛打湖人的时候，没人可找了，所以就进攻一下就严重掉档。然后呢，到了今天呢，就是正常去找祖巴茨。然后呢，我有点不太确定，就是说他们一直不断去找祖巴茨这件事儿，快船能不能够应付得了？因为我觉得快船队虽然说他有伦纳德，有保罗乔治，但是这两个他都不是一个这个急掩护的大师，毕竟两个都是两米多的锋线，他急掩护不可能像小后卫一样去这么急掩护。然后，但是今天呢，我觉得快船整体的防守表现都非常不错啊。然后泰伦卢也是，诠释了为什么被叫做这个战术鬼才啊。今天的泰伦卢是把我算是折服了一次，然后我是从来没有设想过可以拿祖巴茨去防这个 TJ 麦康奈尔，或者说去防这个布鲁斯布朗啊，这是我从来没设想过的两个道路。然后今天呢，泰伦卢突然安排了这个祖巴茨去盯这个麦康奈尔，还有这个布朗，这简直是令我非常惊叹啊！我发现，哎，好像还真是这么个道理，对吧？那这个，哎，简直是确实这个战术打得非常漂亮。我是从来没有作为一个这个非专业人士，我是从来没有设想过这个思维路径的。整体的快船队的防守也都非常不错啊。然后呢，有人可能会说，今天这个步行者是缺少了迈尔斯特纳。首先啊，这个快船在这个打卡之前已经领先到了29分啊。你一个迈尔斯特纳，你觉得能够说抹平这29分的分差吗？而且呢，今天的这个步行者他的三分手感是不错的啊。然后呢，他的三分是投出了这个36.36%的命中率啊。然后呢，可能大家不知道就是什么 level， 就是他打这个雄鹿的时候，就季中锦标赛打雄鹿的时候是21%的三分命中率拿下的比赛。然后他打这个凯尔特人也是季中锦标赛单场淘汰的时候，是用29%的三分命中率拿下了比赛啊。然后步行者他也从来不是一支靠三分投的多准去赢的球队，他靠的是一段时间的爆发啊，就是一段时间把你这个分差给拉开。他步行者他从来不是一个就是靠准，他靠投的多，然后还有就是说集中在一段时间的爆发力，对吧？你其实说到了第4节你领先20分，可能对别的队你感觉已经稳了，但是对步行者你不敢说你100%你就这场就拿下了，对吧？步行者呢随时随地给你开火2-3个三分球，一下分差就追回到10分左右了，对，这就是步行者的一个球风。那好，那今天这场比赛那也检验了一下快船队真正面对这种进攻大队的这个攻防表现，那整体是非常不错的。之前在同为西部面对咱们这个进攻大队国王，然后今天又去面对了这个进攻效率现在联盟第1的这个步行者。然后虽然是缺少了迈尔斯特纳啊，然后呢之前还面对过这个进攻效率联盟第3的这个独行侠啊，然后现在呢我觉得就差一个76人队没有碰过啊。对这3支球队之前的这个表现我觉得都非常不错啊。就是说那快船现在已经可以看出来他不怕这种进攻大队了。
那接下来的行程，我觉得大家可以关注一下快船在面对一些防守大队的时候，能不能够予以化解啊？比如说像森林狼啊，比如说像湖人啊。然后，特别是尤其是森林狼吧，因为我觉得森林狼这个双塔，快船可能防守上确实还会，有那么一点的艰难。然后呢，包括后面有一场凌晨对战凯尔特人的这个比赛啊，凯尔特人现在是攻防两端跟快船非常相似啊，都是非常均衡。然后呢，我觉得对战凯尔特人，和这个对战这种防守大队，大家来看一看快船的表现。如果说快船能够在对阵防守型球队和凯尔特人的时候能做到就是5-5开的话，或者说就起码就说5-5开吧，那快船的争冠希望我觉得就是非常非常大了。好，这期视频就到这儿，大家拜拜。